为什么？你明明已经答应我了，为什么要娶别人？臣奉先帝旨意教导公主，不曾动过他念。我不信。若太傅心里没有我，为何答应七巧姐之约？臣对公主从无男女之情，让公主误会，此乃臣之过。误会？你可以告诉我，你心里有苦衷，你可以告诉我，你不得不领娶他人。只要你亲口对我说。我确实在你心里太苦，谁等我眼红妆，初恋你无惆怅，几飞烟烛找答案，谜底不说也可解，泪葬花瓣，我凡世间谁在解解，古老的山边雪花又弥漫，我猜从前却落花在指尖轻叹，挥鞭再见马蹄肩上。臣出身寒门，万万不敢告白，臣敢求公主放过臣。你居然又放过两个。